这是一场空前的大决斗，因为康弘以及黄西田呢，必须要在今天分个高下。那么本人呢，也很荣幸的被邀请为裁判。这里有两把枪，里头各有一颗子弹，喏，你们拿去。待会你们背靠背，听我的口令，数到一二三，向前走三步，你们就可以开枪了。准备，一、二、三，啊！哎，康弘啊，哎，这个我今天呢要问你一个小小的问题。你也不必客气，你想考我你就说。哎，这个很简单的，很简单的。题目简单，那很简单，那更没问题了。哎，是啊，那这个我请问你啊，这个我们一只手指头嘛，有几个洞？哦，你说一个人的手指头伸出来一共有几个洞？对，这一二三四，四个洞，这么简单，谁都会知道。不是四个洞，五个洞。这每个人手伸出来一定是四个洞，怎么会五个洞呢？哎，我跟你讲，五个洞就是五个洞嘛。那你算算我看，怎么会五个洞？哦、你看看，这样不是五个洞吗？这样怎么会？一二三四五，嘿嘿嘿嘿，一二三四五，哎，不是五个洞，哎，这样子就变五个洞了，不是五个洞啊，六个洞，怎么会变六个洞了？你怎么那么傻嘛？你看看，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，这个不是洞吗？那不是六个洞？笨蛋，这样也不会。这个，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，六个洞啊！你轻轻一笑，我也就没有烦恼。看到你浅浅救我，我就为你陶醉了。只要你轻轻一笑，幸福就把我围绕。看到你白白牙齿，好像贝壳一样美好。我要你永远微笑，陪着我天荒地老。我要你永远微笑，一生一世快乐又逍遥。只要你轻轻一笑，幸福就把我围绕。看到你脸儿红又娇，世界变得多么美好。只要你轻轻一笑，就像是五彩云霄。看到你浅浅救我，我就为你陶醉了。只要你轻轻一笑，幸福就把我围绕。看到你白白牙齿，好像贝壳一样美好。我要你永远微笑，陪着我天荒地老。我要你永远微笑，一生一世快乐又逍遥。只要你轻轻一笑，幸福就把我围绕。看到你脸儿红又娇，世界变得多么美好，世界变得多么美好。哎，雨天呢？他没来啊。那雨天跑哪去了？是啊，雨天不在。那太好了，那太好了。什么事啊？太好了。我报告你们一件好笑的事。什么好笑的事？什么好笑？这个雨天啊，昨天晚上喝醉酒，吐得一塌糊涂啊。哦。然后回家。吐了。你说他回家，回家以后呢？
然后他回家被他太太。被他太太拉进房间。怎么样后来呢？后来于天被他太太推到床上。床上好了笑什么笑什么啦，都还没有讲完，你们一直笑一笑，有什么好笑的啊？神经病不讲了。后来怎么样？我们也后来还没讲。后来你自己问他嘛。你还要讲啊？我的歌声，你的掌声，相互共鸣，在我的心里充满感激。你给我信心，一起追寻欢喜，忘掉那舞台人生，不要难堪，不怕艰辛，谁都要成功成名，成功失败都要看你自己。都要看你自己。